赵丽颖妈妈与婆婆照片曝光，差距一目了然。网友喜欢颖宝妈妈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你们最爱的小开心又回来和大家聊八卦了。首先谢谢大家这么长时间以来的陪伴。以后小开心在写作方面如果有什么需要改正的地方，希望大家多多发表意见哦。当然还有路过的朋友们，如果觉得小开心写的还不错的话，那还请多多关注我，以后小开心会给大家带来更好文章的。今天要和大家说的就是赵丽颖。大家知道赵丽颖是一个农村出来的姑娘，走到现在也是自己一步一步拼出来的。在赵丽颖火了之后，一直在不停拍戏，全年无休的工作。赵丽颖现在也是当红的小花旦了。现在赵丽颖和冯绍峰结婚了，这个消息也是让大家很惊讶的。虽然之前拍到过两人在一起，但是没有想到一公布就是两人结婚了。不管怎么样，还是祝福颖宝的。接下来说说赵丽颖的妈妈和婆婆吧。赵丽颖是农村人，妈妈更是一个实打实的农村人了。之前也是爆出来了赵丽颖妈妈的照片，可以看出赵丽颖和妈妈很亲近了，很亲密的搂着妈妈。然而赵丽颖的容貌也是遗传了妈妈，可以看出来赵丽颖的妈妈很温柔，整个人看起来也是很年轻的。再来看看赵丽颖的婆婆，也就是冯绍峰的妈妈。之前冯绍峰和妈妈一起参加过节目的，冯绍峰是富二代，妈妈也是一个快富。冯绍峰的妈妈整个人看起来都是不太好接近的，而且看起来也是很严肃，但是整个人的气场很大，整个人的谈吐举止都是不一样的。对此很多网友表示更喜欢比较平易近人的赵丽颖妈妈。网友喜欢颖宝妈妈。赵丽颖的妈妈和婆婆虽然是天差地别，但是终归于都是一个好妈妈。希望颖宝结婚后能够和冯书幸幸福福的，一家和和睦睦。大家喜欢赵丽颖吗？觉得赵丽颖妈妈和婆婆那个更的一心吗？小开心欢迎大家在下方进行评论哦。赵丽颖妈妈与家婆照曝光，真是天差地别啊。网友喜欢颖宝妈妈。